朋友圈传来噩耗，究极魔王过年狂收30多亿，恐怖如斯。过年版本的游戏圈内如同狼争虎斗。18号这就带你来看看新年手游圈钱有多狠，请看 VCR。先来看初级赛道，一眼望去全部都是老东西开会，都是老生常谈的了。当然还是有几个相对来说比较新的。这大过年主打的一个给点就行。中级赛道那可就丰富多了，知名度更高，熟悉的面孔更多。米家二哥三哥也齐聚一堂，不是我说，阴阳师还在那里面也就算了，怎么三国杀你也在？之前刷差评刷的还不够多吗？啊，开玩笑的哈。再来看高级圈钱区，两个三国齐聚一堂，要么就是老牌高手，不然就是顶级大 IP。第五人格火影忍者也是好起来了，两个流水都差不多又挨到一起了。而穿越火线则是每年1月都会特别高，增加了294%。前3名分别是 DNF 手游、和平精英以及我们的终极大 BOSS 王者荣耀，一个个都说退游了。1月份贡献了33亿流水，作为终极圈钱王，很难想象那天王者荣耀的充值系统崩到什么时候。别急，还没完，还有抽象赛道呢。你看看这些莫名其妙的小游戏，居然真的会有人给他们充钱。